我的朋友喝的水很少。我的朋友喝的水很少。那本书的页数少。那本书的页数少。我的姐姐去年旅行的次数少。我的姐姐去年旅行的次数少。这家餐厅的顾客很少。这家餐厅的顾客很少。我的兄弟明天要做的工作少。我的兄弟明天要做的工作少。